很多妈妈就是一换了一个新身份，他们就把过去的自己给抛开了，丢掉了。真的真的，一进录音室的时候，我第一次尝试什么叫破音，中国的导演他一听他就知道了，你不能唱。超感谈，超好谈。这期节目呢，我们邀请到了曾经啊去到中国参加他们的一个选秀节目，叫做《妈妈咪呀》第六季的冠军，也就是 Sheila。你好，金红也好，大家好，我是Sheila谢金雅。前阵子他就推出了一个新单曲，我们都知道是一个女力的歌曲嘛，但是呢就被大家误会了。误会什么事情呢？要不要跟我们分享一下？那个误会还蛮大的，误会到我这个去了遇到家暴啊，他标题会让人家误会，就是我老公的手机太热闹了，你知道吗？金红，就是他朋友说发生什么事情，什么事情，为什么讲家暴？所以在我们的那场记者发布会呢，我们就上台澄清，然后最快的、最直接的就是一个吻就好了。活生生变成婚宴现场。收看这一个视频的观众朋友可能不知道哪一首歌，它就是《最美丽的我》啦。然后呢，这也是谢欣雅呢最新发布的一首单曲，所以很多人就会想到欣雅是不是最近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才会发出这首歌。在要唱选第一首歌出道的时候呢，我在想着我应该要唱什么歌更适合，那我就考虑到这个社会的课题，因为在这个 MCO 的期间，我们的非常深深的感受过，甚至我身边的朋友有发生的这些社会课题正在发生，也在正在处理当中，影响了我一个想法，就是我必须要站着女性的这个身份去唱一首歌。那我透过这歌就是给大家一个力量。这首歌最美丽的我呢，不代表是外在，是自己活出来的价值才是最美丽的。是的，俊彤完全正确。去东方卫视嘛，参加中国的那个节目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可是现在我看到你更年轻，是纯天然瘦下来吗？你是问的纯天然吗？我是真的瘦下来的，真的。然后呢，我们的中文啊，我们有中文的，请大家注意，我已经不是二十几岁，我还是有中文的。OK， 妆化厚一点。第二样东西，帮我洗啊。这个以后大家私聊一下，问我用哪一个 treatment 呢？用什么 machine 呢？哈，很痛的，我告诉你，一年做一次就好。定义一下所谓的一个家暴或者是受到不公平待遇啦，你觉得啦，如果是在一个家庭里面他得到一个怎样的一个待遇就可以称之为家暴呢？以你的认知来说。我的认知啊，很多认知都认为是家暴，他有冷暴力也是啊，冷暴力也是非常严重的，除了拳打脚踢之外呢，伤害你身边的人，比如说你的孩子，或者是可能跟你住在一起的长辈，那也是家暴，影响了整个感情。因为这些事情一开始它就无止境的一直发生。所以你认为家暴的开端就是从精神折磨开始？对对。你的老公有没有对过你冷暴力？你没有看他记者会讲吗？他需要生命线啊，他已经把那生命线电话号码记录下来了。我已经记录下来那个电话号码。所以是你对他冷暴力吗？什么时候让你就是决定重返舞台？哇，这个厉害了！哎呦，这个问题好绝哦！我看办了，看这回答我。OK， 那我是第一次当妈妈的时候呢，很期待去当妈妈哦。看很多视频啊，看很多书啊，那种感觉好完美啊、哦、你又因为孩子，你去牺牲你的时间，你的睡觉时间，没有了自我时间，所以就会变成黄脸婆，因为你没有打自己嘛。那是我68kg 的，君红68 ，Yes。你不要跟我拿照片，是没有的 ，I'm so sorry。直到有一次，好朋友说，你要不要照一下镜子，你自己是什么情况？我讲啊，我才醒了，你懂吗？
简直就是黄脸婆，实实在在的自己的自我调整啊。直到有一次机缘巧合之下，我去参加了这一个选美啊，开心、我的人生参加比赛第一次就是这一个选美的然后歌唱呢也是第一次参加，就是妈妈咪呀、两个都是一样的机遇。从那个比赛我真的学习很多，重新的在认识自己，一步一步来到今天的去了。很多妈妈就是 一换了一个新身份，他们就把过去的自己给抛开了、丢掉了。真的真的，俊彤你讲的完全正确，很多真的是放弃，甚至因为喜欢的工作他也放弃，他也出来社会，他因为为了配合自己的孩子啊，在送学校啊等等的，他放弃一些工作，只是做早九晚五的工作，或者更加 flexible 的时间。我说妈妈真的不容易，你们要继续的加油，因为我老公愿意当奶爸，我还跟我家婆住在一起啊，所以我真的很感恩上天给了我很好的家人在我身边，还有很棒的家婆对不对？非常棒的，真的很棒。我跟你说，观众朋友，你们看到现在新芽有这么多的成就，其实他曾经也是经历过一段黑暗的时期，就是他曾经就是失去他很宝贵的声带，对不对？是哦，对哦，非常非常。我教课的时候一直研究不同的唱法，所以会有弄伤的一点，那时候只是没有这么严重的弄伤了一点点。真正最严重是我的作息导致。那时候为什么我特别黑暗跟沮丧的时候，因为我就有一个机会，我朋友推荐，就是一个一档节目的一个比赛，他来到马来西亚来找这个人才，他就推荐了我。我本以为觉得是没有太大问题，可是一进录音室的时候，我第一次尝试什么叫破音破的这么糟糕。中国的导演他一听他就知道了，你不能唱，不行。上车的时候一面听，我每听一次我就一边哭，我开着车我一直爆哭一直哭，我不敢跟我老公说。那时候因为身为一个歌手来说，声音就是最大的武器，连那个武器都没有了，怎么样去继续发展下去呢？ 对不对？对对，你只有讲话的声音。经历了多长时间才恢复现在这样的一个声带？啊，很长的，亲爱的，到现在的我都是已经接受我不完整的这把声音，然后我已经懂得，我不懂用了多长的时间了。其实我去参加这个选美，是我踏出非常勇敢的一个第一步，是因为我不是在乎那个选美，是怕后面的才艺表演。我没有本事去参加歌唱比赛，没有本事，我知道没有办法唱赢。所以其实你就是想要透过一些比赛或者是一些才艺来发掘新的生活，新的自己嘛，对不对？逼自己咯，逼自己走出来，因为我这样子关在家跟这么黑暗的一个世界里面太不像我了啦。这个故事真的是要教会大家，就是因为很多时候我们没有办法控制，我们生活中永远都会保留着我们现在有的东西，当已经失去的时候，我们要往前看，我们要看到我们还有什么，我们还可以掌握些什么。这个是我觉得新芽可以教会我们的东西。太棒了，你的整理，你的 summarize the best one。 我告诉你大家，当你在非常怀疑自己跟没有自信的时候，你就会去用很多东西去武装自己。你现在问我穿个 T 恤，我就说没化妆 I don't care， 因为是我已经知道我自己是谁了。当然我是人家的妻子，我是孩子的妈妈，我是我父母的女儿，可是我自己呢去了哪里，不见了吗？所以我透过比赛啊，我这个人就是这样的，你给我更难的东西我就会去突破，我会超越，就是透过这样的东西我才会慢慢的走出来，然后找到我自己。我觉得今天的故事还蛮励志的，我们谢谢 Chila 新芽，谢谢。好，谢谢大家，记得去支持
然后去了谢欣雅的平台 YouTube、Instagram 还有 Facebook， 你们都可以看到我的单词，点进去听吧。谢谢大家，谢谢。记得关注我们和分享我们的节目，以及关注我们的主持人哟。谈谈网，马来西亚最具有影响力与代表性的中文媒体，以新奇潮为主题，结合了时下最夯话题、美食、娱乐和科技等资讯的平台，各平台总粉丝人数超过400万人，透过各大平台传达最新最好玩的资讯。超好谈，一档轻松访谈类节目，快访谈，好好谈，为大家搜罗时下最新、最奇特、最潮的人事物。你是那个乘客，我们不要怕，我们可以的。马上按赞并关注我们，让你得到第一手消息，一点也不落。